大家好，小杰森睡着了，把家里的垃圾箱收收，快过年了，这是几乎囤了大半年的垃圾了，把它收拾收拾。留着这个箱子，感觉是以前感觉有点用。后来有好多是没用的，就把它卖了。反正是一到过年都得收拾家里的垃圾。这些箱子挪一下，收起来。小杰森的奶粉。鹏鹏出去忙了，然后把这些拉到自己家去卖了，放这。小泽，啊，这样早早的，等一会儿奶奶吧。快过年了，我把这个收拾收拾，把垃圾打捞了打捞，等鹏鹏回来了把它卖卖。这留别个了，把这弟弟擦擦来。把手指一下，你这儿啊，怎么了？谁身上可脏了？来，我找宝宝。好，一定是找我嘞。看我兜里有啥？兜里有个这个，可以撕的东西。哦，那是吧？这个是干净的。嗯，你拿着玩吧。放呗。来。好，你擦这个吧。来，擦个鼻子。好，这次我也没有车，来你看这个车，快租个车，哎呀，擦一下，哎呀，这个我这个是干净的，啊，我手把这手上手指，哎呦，看啊，以前就是研究这地方，挺乱的，我们老想把它收拾收拾，但是还是有我想法是，那还是把它拆了啊，你看拆了它不是空间大了。你看拆了嘞，那等着咱碰碰来了，商量商量。商量商量。姐，咱把胖胖跟他爸爸都叫来了，回来商量商量。咱俩商量过吧。啊，还得咱俩坐着商量商量。啊。啊，我就是感觉这儿，如果拆了，地方都大了，另外，人家别人说门跟门在那儿搁对着也不太好。然后就是用这个小本儿，要说其他的不能去，要说其他的这个其他的，哦，行，回来了，你再商量商量。好，行，我把这扫完，扫完，冷不冷？来，都带去外了，都，带姐了，走，我带你出去玩，去。你今天真帅，走，走吧。还得叫奶奶干活活的，给抱抱你。人家不叫我去看看鸡吧，行不行？啊，看看咱家的鸡。啊，要不看看根爷爷，吃饭了没有？行不行？行，好。